近日，小 S 许熙娣13岁的大女儿许俏妞近照曝光，与闺蜜逛街自拍超开心。许俏妞从小学习舞蹈，可爱甜美有气质，粉丝赞气质超像大 S。正式放寒假的许俏妞拉上好闺蜜一起去逛街，身穿米色大衣，修身牛仔裤，可爱甜美。网友赞叹许俏妞长大了不少，当年那个被小 S 紧抱在怀中的小宝贝，已经长大成亭亭玉立的大姑娘了。非凡娱乐实时报道。